去民政局的事情没有忘记吧？真不巧，我现在在俄罗斯出差。你跑俄罗斯去了？你也知道，我跟巴赖金先生谈得很顺利，趁热打铁嘛，过来这边考察几天。可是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8号要去民政局啊。1个月之后吧。1个月之后就取消申请了？没办法，工作忙。我后面还得去法国、英国等等等等，真的没办法。沈浩明，你就一定要这个时候出差吗？是巴莱金先生主动找我，我总不能跟他说过2天我去办离婚，对吗？一次说的。巴莱金先生找我，不跟你说了。我是一顿。拜拜。这个角度不好拍呀。这回他改信了吧？得多储备一点。这下该非洲了。亚历山大。陈雷啊，帮我把这些树都劈掉。喂，严姐。沈浩明在荆州吗？哦，沈总在莫斯科啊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陈雷啊，雪妍她今天有打电话吗？真让您说着了，来了好几个电话。很好，好，我这2天不在公司，有什么事情电话联系。一定是幻觉，一定是幻觉。幻觉。你不是在俄罗斯吗？沈浩明现在在俄罗斯的哪一个城市？哦，沈总在莫斯科啊。但沈浩明他跟我说他在亚历山大。哦，是在亚历山大，我搞错了，严姐。沈总就在亚历山大。那你刚刚说他在俄罗斯？对啊，就俄罗斯的亚历山大嘛。亚历山大在埃及啊。俄罗斯没有亚历山大吗？我临时改了行程。谢谢你的配合。
民政局，我们办离婚。看看时间呀，5:35了，系统已经关闭了，明天再来吧。刚过离婚冷静期的夫妇，竟然办理离婚这天迟到了，而这一切都是霸总不愿离，他又重新的爱上了许岩。当初他为了不离婚，前几天就告诉对方自己去国外出差了。一起收着。巴莱金先生找我，不跟你说了。我是一定。啊，拜拜。沈浩明想着能拖一天算一天，甚至还在公园拍照，就害怕老婆不相信，甚至到了晚上干脆不接他的电话。几天后，许岩终于忍不了了，直接给他助理打去电话。可他早就收到了老总的提醒，两人的回答都出奇的一致。当沈浩明开门的那瞬间，竟然看到了许岩，他紧急撤回一个微笑，一定是幻觉，开门的方式不对，再开一次。然而并没有什么用。许岩之所以知道男人是在骗他，因为助理露馅了。我搞错了，妍姐。沈总就在亚历山大。那你刚刚说他在俄罗斯？对啊，就俄罗斯的亚历山大嘛。亚历山大在埃及啊。俄罗斯没有亚历山大吗？见到这个场景，沈浩明话锋一转，说自己临时改了行程，是因为身体原因，今天约了医生去看病，直接指向自己的心脏，胸闷心疼心慌不舒服，呼吸越来越困难。撒谎的手段他是信手拈来，但医生却告诉男人他的心脏很健康。那为什么我会感觉胸闷还有心慌呢？亏心事做多了是这样的。许岩一句扎心的话，直接戳破了男人的谎言。但沈浩明为了拖时间，打算做一个全面的检查，排除一下别的病因，甚至还打算从眼鼻喉开始查。一天下来，男人不断的做检查，就是想为自己的幸福拼命，宁愿做肠镜检查也不去民政局离婚。但许岩好像心意已决，见到民政局都要下班了，他直接在厕所门口催起了沈浩明。你着什么急啊？这种事情是催能催出来的吗？得有感觉，知道吗？你已经在里面感觉了半个多小时了，现在4:55了，5点半就下班了，来不及了。哎呀，来感觉了。哎呀，来感觉了，憋着，离完婚再尿。两人就差一步，刚到民政局就停止办理了，并且告诉他们系统关闭了。随后许岩还恳请别人帮个忙，却不料工作人员告诉他，今天再提交一下离婚申请，下个月的8号5点半之前过来办理。还要再冷静一遍啊！你今天过时间了，你上次的离婚申请啊，系统已经自动取消了，你可不得再跑一趟吗？那记得啊，下回一定要守时，要不然啊，你们还得跑第3轮。沈浩明听到这番话，嘴角比 AK 都难压，心里那个暗爽，告诉许岩，瞪自己也没有用，规矩又不是他定的，没有办法，两人只能下个月过来重新办理。大姐，您可以下班了，谢谢。晚上沈浩明独自在买醉，想给妻子打去电话，又不知道说什么，堂堂一个霸总，不知道如何挽回女人。也就是这时，那个爱慕他的小姨子出现了，他直接上手，以为自己有机会了，毕竟他要离婚的消息在圈子里传得沸沸扬扬的，而且许岩和他的投资人亮总打得火热，随后说起两人坏话，亮总可是万花丛中过，片叶不沾身，都能被许岩迷得七荤八素，他这么着急找下家吗？许岩是我爱人，管住你的嘴。你还护着他，他就是把你当成一个有钱的冤大头，你还护着他。沈浩明，你真的应该好好看看他有没有给你戴过绿帽子，还是说绿帽子你早就戴习惯了？只有我对你一心一意，但你连看都不愿意看我一眼是吗？小姨子直接一杯酒过去，得不到这个男人，他就要毁掉对方。很快小姨子就被男员工给带走了，而沈浩明借着酒意找到了妻子，但许岩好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就是要和对方离婚。不要占用公共资源。与此同时，小姨子和男员工搞到了一起，两人不仅睡了，男员工还想要搞垮沈浩明，便开始利用起小姨子。他以前到处跟着沈浩明跑来跑去，最后对方还是跟别的女人结婚了，难道他要一直在深渊里越陷越深吗？次日男员工就拿到了集团的合作资料，并且偷偷的拍起了照片。所以说，如果真的爱，想挽回，作为我们男人来讲，就应该彻底的放下面子，主动出击，不要怕输，也不要怕丢脸，只要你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。沈浩明为了追回还在离婚冷静期的妻子许岩，竟然请到了姐夫作为爱情军师。现在他主打的一个就是放下自尊，不要面皮，千方百计的找借口在许岩的面前露脸。但是当他一进屋就看到了桌子上竟然摆着很多菜，瞬间提高了警惕，看来女生今晚有约会。得知许岩家的路由器坏了，马上就找到了留下来的理由。然而两人毕竟曾经相爱过，有些生活习惯处处敲击着彼此的内心。妍妍，你这里的 WiFi 密码是多少？我的手机号啊，10051807561啊，试试。借着检查信号的由头，男人悄悄溜进了女生的房间，衣柜没有男生的衣服，床底下也没有偷偷藏起来的鞋子，洗手间也没有男生的洗漱用品，瞬间露出了笑容，看来自己还有机会。现在既然情敌没有进屋，
今天他就赖着不走了，他倒是要看看这约会对象对方到底何许人也，直接不管许岩的劝阻，自顾自地脱下了皮鞋，开始说帮他换一下窗帘，甚至在做事的时候还不忘来一波回忆杀。椰子鸡汤，你慢点。这是你最拿手的汤。他就这样拖了几个小时，总算等到了门铃声响起。当他打开门，却发现竟然是姐姐和众闺蜜团，悬着的心瞬间放下。那他就更不能走了，只要搞定这群人，那许岩肯定就不会想着离开他了。但是怎么办？闺蜜团是看着两人谈恋爱结婚的，甚至也深知女生为了这一段关系有多么的卑微和无助，直接开始指桑骂槐，说有些无聊，前任就是不懂得珍惜，当初爱他的时候呢不当回事儿，现在别人不爱了，男人又放不下了，这不就是有病吗？脑回路都完全不正常。然而霸总之所以是霸总，是因为他最大的优点就是有钱，他就不相信了，重金之下没有勇夫。最近金达集团旗下有一个商场快要开业，大家有空可以去逛逛，看到什么喜欢的可以买，我给大家免单。免单？能免多少？全部。到时候我会派我的秘书全程陪着你们。哎呀，那要形容沈总的话，就是平易近人，自信有爱，狼艳独绝，公子无双。听到口碑反转，男人默默地露出了笑容，直接站起身准备见好就收。但是在走的时候还不忘提醒闺蜜们，金达商场随时欢迎他们的光临。虽说搞定了闺蜜，但是许岩似乎并没什么反应，这该怎么办呢？姐夫此时拿出了小抄，所谓男人一流泪，女人就心软，他不如走走落魄失意公子的路线。思念成疾，果然第二天秘书就来到了许岩的公司，拿出了手机，说这些都是他平时偷拍的。他发现沈总在他不在的时间，经常去到女生的家楼下，就这样默默地看着窗户发呆，甚至还因为太过于想念，晚上经常以泪洗面。是许岩的照片让沈总度过了漫漫长夜。秘书正以为这招成功的让女生感动的时候，却没有想到许岩接下的一句话直接让他傻眼。但我就是想知道，什么偷拍能怼得这么紧？沈浩明也挺配合的呀。还有这张，是坐在床上的吧？是啊。那你也在床上啊？你俩都在床上？你喝什么水啊？不是你紧张什么？你一紧张我就紧张了。你还害羞？哎这，我不想跟妍妍离婚，我想跟她继续有一个家。那妍妍之前提复合，你为什么态度要那么冷漠呢？前夫哥为了追回妻子，特意找到他的姐姐，非常诚恳地表达，他身为霸总第一次为了这件事东躲西藏，也是他第一次这么害怕面对一件事。之前他一直认为许岩一无所有，怎么可能会离开自己？但分开了才知道，明明是自己离不开他。沈浩明的爱是真的，但不能离婚也是非常迫切的。前不久他收到助理的消息，巴莱金先生提出了要求，正式战略合作协议签订之前，需要对集团进行3个月时间考核，期间不能出现任何风险和暴雷，对方才会确定最终的合作方式。您跟妍姐离婚这事儿，能不能想办法再拖一拖？与此同时，金达集团的对家也想得到这个合作，还串通了沈浩明的手下，他们要找到沈浩明和许岩的离婚证据，利用方磊也是他们的计划之一。毕竟这3个月内是他们最后的时间，如果实在行不通，对家挺醒下属，许岩的新公司也是一个不错的办法。此刻的沈浩明已经找到许岩的姐姐，为了能够见到妻子，他把于医生都给搬了出来。怎么会跟他在一起啊？同病相怜嘛，他整个人的状态啊，他怎么了？状态很差。听到心爱的人状态很差，姐姐立刻关心起对方。沈浩明说于医生为了他天天茶饭不思，掩饰隐藏，一直想着怎么可以让他消消气。姐姐真的没想到他们2人竟然能够待在一块，像倒数第一跟倒数第二互相帮忙。见到对方这么用心的份上，姐姐准备帮帮沈浩明。明天是周六，妍妍会在公司加班。好，谢谢。蒋亮也在。啊？周六这天，沈浩明直接冲到了妻子的公司，无视亮总来到许岩的旁边，嘘寒问暖，并且将自己买的甜品一一拿出。我在开会。我能旁听吗？当然可以，请坐。就这样他留了下来。亮总不断地表达自己的看法，
他对严一方的发展建议很直接，向资本融资，毕竟100家初创公司有99种死法，但最关键的就是资金问题，想要成名前不能停，前夫哥再也坐不住了。亮总说了不少的好处，但弊端是一点也不提。在互联网圈子里，资本助力企业致富不是什么新鲜的事情，但就算是把它包装成一个天使，可资本本身终究不是慈善家，更不是许愿池。你会不会跟严一方签对赌协议吧？就算远航要求回报，那也是基于严一方的实际经营情况而定。我可以担保，我会把许岩和其他创始人的想法放在第一位，保证他们的自主权。你担保？是。那你公司的意见呢？你姐的意见呢？就算你姐没有意见，公司的章程还有决策是不会改变的。随后沈浩明给出自己的意见，资本希望在市场上拿到更高的估值，所谓的业绩条款会逼迫他快速的扩张，或者做出一些伤害公司根基的短视决策。如果业绩不达标，许岩的代价就是被一口吞下，辛辛苦苦的努力全部化为乌有。有了明确的定位后，要把控制权牢牢掌握在自己手里。而资金他们靠预售回笼资金，品牌没有成熟前建议坚定走线上交易，还有知识产权生态矩阵，品牌先标准化再个性化。如果将来他公司有1-2个爆品，可以开发其他最小产品规格型号等等，到时候一整个知识产权的生态环境会越来越强大。当他对金钱有了自主权，才能对自己想做的事有决定权。最后一个建议，将来无论是我、蒋总，或者是更高阶的人给到你建议，你可以监听，但是千万不要尽信。最终的决策是自己的判断力。两个男人暗自较劲，听了这么多的意见，许岩打算回去思考一下，再做其他决定。这一次前夫哥略胜一筹。我跟你说过的，做人要坦坦荡荡，不要藏着掖着。你有什么事情可以直接说，这一整天下来，又是邻居又是同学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是真的已经住在这里好几天了。我会信吗？处在离婚冷静期的夫妻许岩就有点纳闷了，这霸道总裁沈浩明怎么他走到哪对方就跟到哪？他因为严一方的工作项目过来学技术，没想到在这儿竟然和沈浩明成为了同学。这蜡染需要手工制作，两人不免就会有肢体接触，这件事情他就忍了。然而好巧不巧，男人又住在他的隔壁，两人意外的成为了邻居。天底下怎么会有如此凑巧的事？他觉得所有一切都是对方处心积虑的接近，这瞬间让女生心乱如麻，本能的和姐姐打去了电话。他和男生每次发生点什么事，中间都会纠缠着利益交割，会让他十分疑惑，对方到底想要的是什么？何时是真心，何时又是演戏？他这边正摇摆不定，不知如何判断的时候，他发现沈浩明第2天既然退了房，蜡染小课堂也没有过来上学，难道是因为他昨天骂得太狠了，伤了男生的自尊心？他记得曾经在风筝店门口看到过沈浩明的身影，决定去那边打听打听，却意外的从老板的口中得知，原来沈浩明在几年前就早已经来过古镇。金达集团的沈浩明对吗？那我都老熟人了，我跟你说，你看路上来的时候啊，你看没看见？那这游客中心啊，蔬菜基地，还有我们的食堂，全是人家金达集团弄的，弄好些年了，我跟你说。所以他没有在演戏。随后他又看到这霸道总裁正在登台唱戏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有没有那么一种可能，也许这一切都不过是凑巧而已，其实是真心还是假意？是利益纠葛的推动，还是完完全全的爱着彼此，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城中的一名蜡染老师傅因为和老婆离婚，已经好几年没有进过创作。在以前，男生负责画画，女生负责蜡染，那时的彼此如胶似漆，天作之合。也因为看到别人的故事，让这处于离婚冷静期的这对夫妻有所体悟。所谓合适，原来是那个人早就已经站在了彼此的前途里。至于是工作的考量，还是利益的纠缠，其实早已经分不清楚。所以并不是出师娘才能够染得出那抹蓝，而是那抹蓝，她就是出师娘。他一直都知道，只是不愿意承认罢了。其实他们分开的原因也很简单，这位老艺术家控制力太强，太自我，无法接受另外一半不按照自己的心意发生改变，这就和培养龙舌兰一样，总是不断的人工干预。但是他却忘了万物都有着属于自己的规律，也许默默的观察陪伴彼此才是最合适的相处之道。让花成为花，让树成为树，让许岩成为许岩。这一次的古镇之行，让这一对处于离婚冷静期的夫妻都在彼此成长，多多的聆听，好好的交流，才是一段舒适关系的前提。他们两人此时都在慢慢改变的时候，许岩的姐姐和前夫的关系似乎也正在渐渐融洽，女生已经有了新的男友，似乎男生看见也在真心的祝福。然而姐姐不知道的是，当两人转过身，这前姐夫瞬间脸色一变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姐夫加入严一方难道是另有所图？是想默默地搞垮她们姐妹辛苦建立起来的事业？如果你再次问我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，
我会跟你说，我是那个发现我自己还是爱着你的人。沈浩明为了追回妻子许妍，不惜扮演陈世美，在台上负重百斤大米，忏悔自己的过错。他曾经在自以为是的功利中失去了一个为他着想的人，当幡然醒悟之后，才了解到自己的真心。他恳请得到许妍的原谅，也希望自己用接下来的一生做出弥补。原本就是郎有情妾有意，两人都经历了很多，似乎破镜重圆也是顺水推舟的事儿。现在既然决定复婚，许妍也大方的将这个消息告诉了蒋总。他不希望自己释放出什么错误的信号，而且经过这么一遭，他对婚姻也有了新的认识。夫妻在一起能保持长久的关系，要么就是坦诚的爱着对方，要么就是各取所需，不可分割。那你们都有。我们以前是遮遮掩掩，但是现在是坦坦荡荡。许妍正以为自己事业爱情双丰收的时候，却没有想到公司严一方那边开始出现了问题。前姐夫林涛说，合作的银行贷款政策突然收紧，他们可能会出现资金链的问题，如果不付供应商的钱，违约金可能是天价。然而先前远航集团的那笔资金是用于线下门店推广，有定向监管，挪用肯定是不合规的。眼见现在出现了状况，前姐夫瞬间找到了恶机会，谎称他曾经老家银行的同事，愿意帮忙，只要填资料和财务报表，贷款当月就能下来。姐姐不疑有他直接在资料上盖了公章，两人毕竟结过婚，他不相信眼前的男人会害他。与此同时，沈浩明的竞争对手得知他现在要进董事会，瞬间雷霆大怒。安插在他身边的眼线到底是怎么做事的？怎么这么久了没有找到对方黑料？苦于没有办法，男人开始对这个所谓的干妹妹方磊旁敲侧击，意外的得知他姐姐曾经和沈浩明在大学时期谈过恋爱，并且还怀过一个孩子，开始蛊惑他。现在沈浩明要和许妍复婚了，难道他不会感觉到不甘心吗？你别害怕，我一直陪着你。如果你想对付他，我会无条件的站在你这边。然而也是这段话渐渐打开了潘多拉的魔盒，这个孩子将会成为攻击沈浩明的最有力证据。你敢举报我，我就敢拉许妍下台。公司法人是第一责任人，严一方受沈浩明的影响，幸福漂亮了，经得起银行问责吗？许妍做梦都没有想到，这个前姐夫为了报复他们姐妹俩，竟然伪造财务报表，非法骗取贷款，这简直是将严一方推进了深渊。一个男人的嫉妒心怎么可以如此的强？不惜以身入局，也要破坏他们的公司，并且要求姐姐现在就回到他的身边。什么时候跟一鸣分手？也不用逼这么紧吧，给我点时间不行吗？行，1个星期。与此同时，沈浩明的父亲生病住了医院，生命垂危，还好许妍回到了婆婆的身边，忙前忙后，这才勉强支撑了下来。面对如此的打击，沈浩明一个人躲在走廊，默默排解内心的忧愁。这一幕恰好被许妍看在了眼里，直接心疼的抱了上去。越是困难的时候，越是要夫妻同心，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。然而，随着晨晨的真实身份曝光，引来了无数新闻媒体的追逐，这瞬间将小朋友推到了风口浪尖。年纪还小的他心灵上受到了很大的打击，一时之间既然做了傻事，还好抢救及时捡回了一条性命。许妍提议，不如暂时将晨晨带回自己乡下姥姥的家，也许在那里可以慢慢抚平孩子内心的伤痛。一开始晨晨很认生，一直不肯说话，表现的也十分的抗拒。但是即使是这样，许妍还是会把对方当作是自己亲生的。我心里其实挺难受的。我这一次把他带到您这儿来，其实就是想让他有一个过渡期。小孩子嘛，突如其来这么多信息，他需要时间去消化的。别的我也不知道该做什么了，我就想好好照顾他，想让他回到之前的样子。为了快速的让孩子敞开心扉，沈浩明将他带到了玉米地，开始做起了农活。也许重复性的工作可以渐渐抚平他内心的伤痛。两父子一块去鸡笼里抓鸡，一块包着玉米，这大幅的体力运动竟然让晨晨奇迹般的感觉到了饿，胃口也渐渐好了起来。看到这一幕，夫妻二人都默默的露出了笑容。看来这段活还真的有用。许妍的爸爸妈妈得知晨晨来到了乡下，也前来探望，同时拿出了女儿的那张银行卡，那个肿瘤是良性的，做了微创手术，老父亲就已经恢复了健康，里面的钱他一分都没有用，叫女儿把钱放在自己的身边，有个保障。他知道沈浩明的公司似乎出现了一些问题，看到父亲这个举动，许妍瞬间呆愣在了原地。原来老父亲并没有把他当作是提款机，虽然以前对他不好有所忽视，但是他们已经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想要弥补。与此同时，姐姐这边受到前夫的威胁，决定和男友忍痛分手。她甚至不惜开始搬家，早点和男生划清界限。这个孩子就是我的儿子，我就是沈浩辰的妈妈，我们一家人都很好，不用担心我。
沈浩辰是私生子的身份被公之于众，许岩竟然当众维护两人的感情，一切都因为金达里面出了内鬼。此人真是他的律师韩卫平，他是集团股东的干儿子，两人联手要将金达抢回来。当初律师为了拿到沈浩辰的亲子鉴定，趁着他喝醉送他回家，随后他来到保险箱前，输入几次密码都是错的。当他看到沈浩明和许岩结婚照，猜测就是这天，果然没错，他很顺利的拿到了报告单，次日就被记者给爆了出来。这个事情过去这么久了，怎么突然间爆出来了？而且谁让浩明知道董事会这么重要的结果钥匙？这件事不仅影响到了沈浩明的位置，就连沈浩辰因为身份问题，都在学校被同学诋毁，差点打起来的时候，还是老师劝开几人，让沈浩辰回去休息。沈浩辰是沈浩明私生子这个事情曝光之后，金达集团股票下跌 5.63%， 市值蒸发至少20个亿。投资部的建议是，现在正是低价收购的好时机。叫他们着手开始吧。好的。此时那个股东在大会上咄咄逼人，让沈董事长下不来台，说他连最基本的伦理都没了，还怎么面对公众，还有什么声誉可言？股票大跌，账目现金出问题等等。偏偏此时沈浩辰冲了进来，指着沈浩明就问他是不是自己父亲，两人就这样大吵了一架。没有办法，沈浩明只能叫司机送他回家。然而等红绿灯的时候，他竟然推开车门跑了下来，下一秒律师就找到他，故意套近乎。既然他这么想知道自己的身份，那他就带着他去见母亲。律师将他带到了一个破屋里，跟他说这都是为了保护他妈妈的身份，让他先进去自己去接他母亲。而小朋友走丢的消息，沈浩明知道后立马报了警。没多久他就收到一张图片，是陈晨的书包，地址永祥大厦。很快他就带着许岩赶了过来。逃跑的律师故意让他们看到，当他追了上去，直接给了对方一拳。陈晨在哪儿？我这里没钱。然而这一切都是他的计谋，目的就是将几人引到这里来。当他们找到小朋友出大厦的那瞬间，记者已经在外面等着了。面对这样的状况，小朋友被吓得说不来话，但记者可不管，依旧咄咄逼人。你是我儿子。世界上你干嘛亲口承认未婚生子？那他的亲生母亲是谁？人在哪？外界流传你和沈经手婚变，沈浩辰是不是你们离婚的导火索？你们现在婚姻关系究竟如何？也就是此时，许岩站了出来，他向记者宣布，陈晨就是他的儿子，希望这些记者有基本的职业操守，不要对一个未成年人人身伤害。如果继续这样，就要走司法程序了。回到家的小朋友不吃不喝，心里已经受到了创伤，自己的哥哥突然变成了自己父亲，对他的打击可不小。陈卫平，你还给我装！只有你一直打听我姐和沈浩明的事情。没错，是我。请你离开，之前不要再有任何联系。但更烦人的是，股东已经不装了。他之所以这样做，是觉得这些年自己一直被排挤，他就是不服。韩卫平是你的律师吧？他是我的干儿子。也因为这件事，沈董事长被气晕了过去，好在及时就医，脱离了危险，但具体什么时候醒过来并不好说。面对这样的状况，许岩只能陪着陈晨，而婆婆独自守着老公，却不料许岩姐姐的渣男前男友这个时候也开始搞事情了。他要扳倒许岩辛辛苦苦创造的严一方，或者就让女人跟他复合。骗大违法是要坐牢的。这个小冯就为了林涛想要回老家结婚，冒这么大的风险。就算是审核上面是有忽视，工作人员和上级领导都会有严重的连带责任，在这一块银行会非常的谨慎。许岩这边刚刚和沈浩明复婚，便得知前姐夫竟然挖了一个坑给自己的姐姐，叫他做高严一方的回报率，企图骗银行的贷款，还说在老家找了一个熟人。他觉得这件事情透露着诡异，就算审核人员做了手脚，那其他的工作人员和上级领导都有责任的，银行这一块会非常的谨慎，怎么可能只是因为林涛和对方是同学就帮他做这么大的事儿？这件事情完全说不通。他建议姐姐去找当时的那个信贷员和对方聊聊，也许事情并没有他们想的那么坏。而且姐姐也留了一手，她把前夫再次约了出来，悄悄的漏了音，至少可以证明他并不是主动的作假。我承认，我那天来的事威胁你，是我太龌龊了。但是我爱你的心是非常纯净的，我这么做不想害任何人，只是想让你跟我回老家。现在事情既然已经捅破，姐姐也再次和男友重归于好，两人准备一块去乡下那边查出真相。徐岩此时开始不动声色，在开会的时候说工厂那边有点问题，叫姐姐去外地出一趟差，完全没有让男生起疑心，甚至还多派了一点工作给他。姐姐也稳住男人，说自己出差回来就马上和他复婚。听到这个男人特地去订了一个酒店，买了鲜花和气球，甚至还穿上了西装，准备再来一个求婚仪式。他这边正兴高采烈的做着彩排的时候，做梦都没有想到老婆竟然和她的男友两人手牵手走了进来。见到这个状况，男人瞬间沉下了脸，难道他忘了自己做的那些丑事了？难道他不管自己妹妹的死活了？
正满嘴威胁的时候，却不料直接现场打脸。你认定我会害怕这件事情越闹越大，你也认定我不敢主动去找银行。你心里的算盘就是我们会默默地接受这笔贷款，按时还贷，早再也不提起这件事。可是这怎么可能啊？如果是真的骗贷，真的要负法律责任，是我盖的章，是我的疏忽，我一定会认罚。我就是这么打算的。当然你就见到了小芳，我想跟他说明情况，才发现你根本就没有做假账骗贷，你给他的全部都是真实的数据，他当然会借贷给我。还好男人有良心，没有真的去骗贷款，不然两人直接就是公安局见面了。当然他也可以告前夫敲诈勒索，但是考虑到两人这些年的情分，自己可以选择放他一马。但是前提是从此以后他消失在自己的世界，尤其不要再搞小绿，否则我父没到你。妈妈，妞妞，妞妞，不许叫他，不然以后再也不让你见到他。如果你今天听我的话，以后你想什么时候见到他，我都带你去见，听到没有？乖，去上学吧。妞妞，妞妞，不认识妈妈了吗？怎么不叫妈妈呀？妞妞，不想妈妈吗？嗯，妈妈来看你不高兴吗？看见没有，这就是血浓于水。妞妞很久没见你了，她已经把你忘了。小孩子很容易忘事的，更何况是你遗弃的他。我什么时候遗弃他了？你怎么能这么说？在你离婚以后，你就把他遗弃了。倩倩，你做尽了坏事逼我离婚，你就不怕遭天谴吗？叶景云，就算是你不承认，但在妞妞的眼睛里面，你就是把她遗弃了。如果你听得懂我的话，那就不要来找妞妞了。倩倩，你还去博得王倩的同情，说白了，不就是想打击我，想把我打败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差得远，你根本不可能把我打败。你怎么还这么幼稚？妞妞要被你这种母亲养大，我真的很担心她。这话轮不到你说。你到底想怎么折磨我？有什么就冲我来，不要把妞妞牵扯进来。你知道你的生活为什么会过成这个样子吗？就是你摆不清你自己的位置。妞妞是我生的，我10月怀胎把她生下来的，这是事实，永远无法改变。想怎么了？淋瞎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吃吗？好吃好吃，手艺有长进哦，妈。尝这个，别吃了，等姐回来。哎呦，饿了吗？姐，快来吃，快吃饭。回来了。手怎么了？没事儿，不小心摔倒了。妈，周日我得见妞妞，我想把她带到家里来。把她带到家里来？我们在外面见面也可以，但我还是希望能和她待在家里。我真是搞不懂你呀！我也搞不懂你。溜溜到底是谁的女儿啊？是姚倩倩的，你为什么要带她回来啊？你们以前不是很喜欢妞妞的吗？就因为她是姚倩倩的女儿，你们就讨厌她了吗？妞妞还是妞妞，
怎么就没有人理解我呢？为什么没有人理解我呢？我们也是为你好，你别老这样念着他行吗？他是你情敌的孩子，不管他是谁生的，他这辈子就是我的女儿。你怎么就一根筋呢？他跟你有血缘关系吗？有吗？妈，我们有血缘关系吗？可是为什么妈这么喜欢我呢？这么爱我呢？这能一样吗？喂，于清江，你在我家楼下？我知道了，我一会儿就下去。静怡，知道你不开心，所以想送你点礼物。想知道是什么吗？什么呀？优惠券，不是肯德基的，也不是麦当劳的。于清江优惠券，凭此卡可以终身享受各种优惠。一起吃饭，一起喝酒，一起散步，替你免费开1天车，替你按摩1到2个小时，可以随时陪你逛各种商场，转多久都没问题。这个联系人于清江，还有此卷的最终解释权是叶景。谢谢你，清江。甭客气。其实今天我真的很想找个人聊聊天，反思我的婚姻。除了伤痛，什么都没留下。家倒了，爸爸走了，小宝生死未卜。突然间，好像身边连个能商量的人都没有了。静怡，你要坚强起来，你有妈妈，有妹妹，还有我，一定要相信这一切都会过去，没有过不去的婚姻生活。坚强，我陪着你。哎呀，你这手怎么了？不小心摔倒了。喂，明宇，你马上把那份我用叶静怡名义买的店铺合同给取消了。对，马上。老公，你怎么来了？叶静怡什么时候去见妞妞啊？周日。别让她见了。为什么？倩倩，你想，现在妞妞刚刚适应你，如果她现在去见叶静怡的话，对孩子不好。和我想的一样，那就这么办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老公，我约了王燕儿，中午一起吃午饭吧。午饭就不吃了，还有一堆事儿呢。于新江这小子正在查我呢。他查你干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行，你去吃吧，晚上早点回家啊。嗯。你好啊，请问你找谁？那个姚倩倩办公室在哪儿啊？啊，前面直走就是了。那边啊？啊，对，谢谢啊，不客气。
徐静，嫂子，哎，燕儿来了，快进来坐。嫂子，你这儿可真不好找的，七拐八拐的，是吧？哎，你哥刚走，看见了吗？啊，没看见啊。等着，我给你倒水去。不用了。简历带来了，我看。我还以为你说着玩的呢，没想到你真的给我找工作呀。你嫂子我从不空口许诺。谢谢啊，嫂子。谢什么？都是自家人。以后有事需要帮忙，尽管开口。叶静怡啊，知道吗？我今天有一个惊人的发现。你现在弹的钢琴啊，已经很不一般了，进步特别大。而且我觉得你现在已经登峰造极、炉火纯青了。介于此，我准备给你包装，我要给你出一套专辑。你什么耳朵？就我这水平也能出专辑？非常棒，真的，特别棒。你笑什么呀？我不是故意逗你开心，尽管我知道你今天不是很开心。你弹的真的太棒了。好吧，我记住这句话。你终于开心的笑了，我好高兴。静怡，你知道吗？每次和你在一起，我总是想，假如我的存在能给你带来哪怕是一点点的开心，我都会觉得我很有用，很有价值，很有成就感。我觉得这恐怕就是爱，你觉得呢？谢谢你，亲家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静怡啊，为什么我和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？为什么我永远看你看不够呢？你是那么的不平凡，那么的美丽，那么的可爱，那么的动人。我真的好爱你。哎，你让我拉我不成吗？静怡，我好爱你，我会爱你一辈子的。上辈子你一定欠我的。我觉得也是。没关系，这辈子还啊。奶奶，我漂亮不？哎呀，我的乖乖，哎呦，真漂亮，漂亮的像个小公主。妞妞要去见妈妈了，高不高兴啊？高兴，这是我送给妈妈的。哎呦，妞妞手真巧，巧得像你妈妈一样啊！写的什么呀，妞妞？妈妈，我爱你。写的真好，妞妞，你怎么会写的这么好啊？啊，去吧，听妈妈的话啊。走吧。这都几点了，妞妞怎么还没来呀？妈，你说怎么回事啊？那是你丈夫跟别人生的孩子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！妈，你要说多少遍，我知道。你自己在这儿等吧，我跟你着不了这急，我回屋了。哎呦，妈！来了来了，妈妈来喽！妞妞，给妞妞的。哦，快请进吧。啊。妈妈什么时候来啊？她还没打电话来呢。我想她了。
乖，妞妞再等一会儿好吗？再去玩一会儿。好，去吧。大乖干嘛？妞妞在哪儿？妞妞跟我在一起，怎么了？今天你要带她来见我，你忘了吗？没错，我本来是打算带她过去的，可是妞妞想滑滑梯。妞妞不会的。为什么不会？比起你们家，妞妞更想来这儿，她根本就不想见你。姚倩倩，你到底要干嘛？妞妞绝对不会这样的。我明白了，从一开始你就根本没有打算带她来见我，对吗？让妞妞接电话。妞妞是我女儿，你总是这么死缠烂打的，有意思吗？如果你真想要孩子的话，随便找一个男人生一个呀，别总拿着别人的当宝。姚倩倩，怎么了？妞妞来不了吗？我找王进去。哎，等等我。王弟，我问你，今天不是应该带妞妞来见我吗？就因为你没看到妞妞，所以你就带着于总来了？不是这样的，我是想静怡不管怎么样也是孩子的妈妈，她想看孩子，这是可以理解的，是吧？于总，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是这件事儿是我跟叶静怡之间的事儿。你看，明白。那你们聊，我先出去啊。心平气和的啊。我问你，你真的要这么对我吗？我这么对你，叶静怡，咱俩离婚才多久啊？你就跟于总好上了？你还好意思说这样的话？你跟倩倩都已经结婚了，我跟于总来往怎么了？那么我告诉你，妞妞是我跟姚倩倩的女儿，你这辈子别想再见她了。静怡，你经常来这儿吗？是，遇到不开心的事情，我就会跑到这里来，跟我爸聊聊，心里不开心的事情就会放下，就会想开。他是个值得尊重的人。我从小被我爸捧在掌心里，从来没想过会有一天失去他。现在想想，真够天真的，难怪被王静骗。嗨，不要总是拿别人的过错来惩罚自己，这才是最傻的。我连惩罚自己的能力都没有，到现在了，还没有找到王静陷害我爸的证据。真相
一定会打败的。是啊。对不起，叶会长，是我辜负你对我的希望，我没能替你着想。我真是无能，只会逃跑。为什么要逃跑，金秘书？你要移民，所以这是最后一次来见我爸。对不起，小姐，我有老婆孩子，金秘书，我知道你有难处，但是你想过没有，叶老生前对你那么好，你这一走了之，你如何面对你良心的责备呢？你想过吗？其实啊，我早该说出来的。董事长心脏病发作的那天，吴女士来找过他。当时啊，他手里还拿着一份资料。董事长看了以后，非常的生气，要我送他去附近的咖啡馆。咖啡馆？他去见谁？是谁？是你前夫王静。什么？你确定是王静吗？是。我虽然没和他一起进去，但我听见董事长在给他打电话，我敢断定，就是他。一直以来，王静都拿钱贿赂我，所以在这之前，我没能说出来，请原谅。告诉我，那家咖啡馆在哪里？当时我进来的时候，老先生就躺在这个沙发上。哦，那你看，是不是这个人跟他在一起？这可能真的不记得了，因为我们每天的客人太多了。这样，你帮我们再好好回忆回忆，看能再想起点什么。当时老先生被救护车送走以后，我打扫的时候在这儿发现一堆碎纸，可能是文件之类的。那上面写什么了吗？这个真的不记得了。不要紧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想起什么随时给我们打电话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谢谢，拜拜。唉，本来以为找到了一些线索，还是回到了原点。都怪我当初不听大家的劝，引狼入室。其实我才是害得全家家破人亡的凶手。静怡，你不能这么说，因为世事难料，这责任不能归你。现在想想，父亲去世的也很蹊跷。本来病情都已经有好转了，可突然就去世了。你爸爸是突然去世的？是。那天晚上，姚倩倩来看过你爸，你知道吗？姚倩倩？对啊。她才不可能来看我爸呢。她来过，我看见她了。那天晚上，她从你父亲的房子里走出来，我当时也觉得很奇怪，但是已经很晚了，我就没在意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爸病情突然恶化的时候，是姚倩倩和他在一起？应该是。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一个人再怎么坏，也不可能对你做出那种事情。不可能！说了好多遍，真的不行。求求你了，帮帮忙吧！这是我父亲去世的重要证据，就让我看一下。哎呀，
这不是为难我们这边是有规定的，不能让外人随便看。您就理解一下一个做子女的心情吧。我连我爸怎么去世都不知道，我怎么对得起他？你应该能理解我吧？求求你了，你就帮我查一下，就查一下。好吧，我尽量帮你找找吧。找到了，这就是那天的录像。麻烦你了。对不对？你说什么呢？疯了吧？我爸去世那天你去看过他，监控录像记得清清楚楚的。你是最后一个离开他病房的人，你赖不掉了。是，那天我是去看过他，但是单凭监控录像就可以证明是我害死他的吗？你怎么可以把这样的罪名加在我头上呢？我是知道伯父病了，我去看看他有错吗？你那天对他做了什么？你究竟做了什么，让他的病情突然恶化？其实王健真正爱的人是我，妞妞是我和王健生的，她才是我亲生女儿。叔叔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我只是去问候一下他。仅此而已吗？是，我那天本来是想告诉他我和王静的事情，还有妞妞是我女儿的事情。我是想让他劝劝你，让你在离婚协议上签字而已。你竟然敢对他说这样的话，你疯了吗？我没有说，我还没来得及说他已经不行了。你撒谎！我父亲对你那么好，他把你当成亲生女儿一样养育你、对待你，还把你送到意大利读书，你就是这样回报他的吗？够了！我什么都没有做，难道说几句问候的话，也可以让一个人死掉吗？一直以来，王进都拿钱贿赂我，所以在这之前，我没能说出来。请原谅。我那天本来是想告诉他我和王静的事情，还有妞妞是我女儿的事情。我是想让他劝劝你，让你在离婚协议上签字而已。干什么？我想，你现在应该了解我。我真是一个自私自利的人。我害怕这个世界，我害怕没有人爱我，我害怕被遗弃，所以，我隐藏起了真实的自己，处处从别人角度考虑问题，去迎合每一个人。我消灭了自己，从他们的眼睛里去看待这个世界。我以为这样。他们就会爱我，就会说我是好人。我从来没有做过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为了别人，我放弃了自己的欲望。因此，即使受到不公的待遇，我也从来没有做过任何的反抗，任凭别人的欺负，任凭他们伤害我的家人。从现在起，我再也不要做这样的胆小鬼了。我要彻底改变现在的自己。求求你，真心的帮帮我！你不是已经在尝试了吗？不，这还不够，我需要立刻变得强大起来。
我希望能获取能令自己自立的力量。脱胎换骨可以理解成是一种修炼，只是你要忍受住旁人不能忍受的痛苦和孤独，需要隐忍还有耐力。人最大的对手不是敌人，而是自己。只有当你能战胜自己的时候，你才能变得强大。好吧，我会带你离开一段时间，在这段时间里，你对任何人，包括你的家人，都不要透露你的行踪，就说跟我到米兰进货去了。妈，文彤，我走了。这段时间，就算收不到我的消息，也不要担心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什么？你要去米兰？干嘛呀？这个你不要问了。不是，怎么好好的上米兰干什么呀？那我送你去啊？不用了，我就要过安检了。你多保重，感谢这段时间为我所做的一切。再见。哎，不是。